带你追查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加入今天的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伦。好，今天是耶诞节，祝福观众朋友耶诞平安，耶诞快乐。好，节目一开始我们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前驻纽大使谢文吉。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以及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一伦，各位朋友，佳节愉快。好，观众朋友们要持续带你来关心国际议题，当然还是在日本跟美国之间的互动跟态度。好，我们知道高市早苗在涉台言论之后，真的让中方跳脚，但他至今没有撤回他的言论，所以也让中方持续的对他不满。好，那现在高市是不是要赶快找救援呢？这最大救援自然就是美国。好，所以现在就有报道说高市早苗争取3月要来访美。好，3月这时间蛮特别的，因为大家还记得吗？川普是4月要到北京，所以就是抢在川普访中之前。好，我们看到就是他最新这个高市早苗的专访，就问到中日之间的紧张关系。那他重申日本对于各种对话持着开放的态度。那也预计明年3月要访美来见川普，目前在询问美方的意愿。其实日本政府最初是提议要在1月的时候就要访美，但是协调未果。那日方认为2026年度的预算案通过有眉目，所以可以利用这个机会，然后呢在3月国会空档的时候访美，但是也可能推延到4月川习会之后。好，但日方的态度一定是希望在川习会之前。好，那我们看到了美国也将在印太建一个水上飞机的能力。好，这是目前这个通过的最新年度国防授权法案当中有一项授权美国在印太区域成立2栖航空机队，但是随着 MC-130J 的水上版计划被取消，所以现在只能采取外购。好，那目前说日本的 US2 最有望获得采购。好，那五角大蟹现在有年度报告他们揭露了解放军攻台的4种情境，然后说北京可能会在2035年之前打造9艘的航舰战力，那这比外界之前预期的6艘增长了50%。好，那这4种情境到底是如何呢？首先就是非战争的胁迫，那其次是联合火力打击战，那第3种方案为联合封锁战，最后一种则是联合登岛作战。好，这是五角大厦的年度报告。那我们也看到了，台湾不该是美国用来挑衅北京的刺。这是美国政治学者汤普森他认为高市的台湾有事论其实已经打破了历任日本领袖在台湾问题的模糊空间。那这些紧张升温并没有让台湾更安全。那美国过去40多年来都是行有效的战略模糊，就是避免要做出无法兑现的承诺。好，所以在美国学者眼里来说，他认为美国应该要回归战略模糊的策略。但问题就是现在在第一岛链的局势似乎也蛮紧张的，尤其高市现在的态度我们看到了这个对岸的文章有认为说警惕借口乌俄冲突的话题，说高市早苗再提修改安保文件。那因为23号这天高市早苗特别讲到了乌俄冲突，那也再次提及要推进修改安保相关3份文件的讨论，同时也在追求财政的可持续性，希望能够提升国内外的信任。好，那当然这个安保文件我们之前也有一直跟大家来讨论到就是戳动了很多敏感的神经其实他们国内自己也有人是不同意的，那当然美国也不允许，中方更是听了跳脚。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中方的发言人林健就讲说，高市首相上台短短2个月来，推进修订国家安全保障战略等安保3文件说中方坚决防止日本军事主义死灰复燃。好，那你也可以看到他们又用讽刺这是对岸的这个报道说，妄言永和的日本官员身份曝光了。好，到底是谁就是这一位叫做尾上正定。好，这是日媒的周刊文春报道说他是首相官邸的高官，那他是高市早苗的亲信，那首相辅佐官尾上正上定正，然后他符合
负责核均缩还有核不扩散的事务，所以他叫做官委上定，他是首相辅佐。好，那我们看到他现在啊，就被大家起底说，原来永和的说法是他讲的。那日本的自卫队到底是不是有靖国救梦呢？因为现在发现啊，日本的防卫大学，好，我们来看画面哦，因为他们集体的来参拜靖国神社，那展现出肃杀端庄的气氛。那这个影片在日本的社交媒体上面是疯传，因为日本的防卫省有内规哦，说禁止自卫队集体的方式来参拜，但现在哦似乎沦为一纸的空文，所以因为你可以看画面上，大家就说根本都已经没有什么内规了哦，大家都乱七八糟。好，那当然，2024年1月哦，时任陆上自卫队的幕僚副长小林宏树，他率着数十名自卫队人员哦，乘着公务车前往靖国神社来参拜。那2023年的5月，时任海上自卫队的训练舰长司令官金野泰树哦，也是率了160多位的自卫队候补干部来穿制服参拜。那海上自卫队就说啊，这只是研修间隙的一个私人参拜。好，但是哦，自卫队战死之后供奉靖国神社的行为，那当然就是一种赤裸裸的战备。所以当然这样的事情也被外界放大来检视，尤其是中方。那现在韩方也是在紧盯哦，整个日本的发展是如何。好，那现在日本的这个大臣小野田纪美啊，他也被问到了说，这个日本的这个状况，说啊，你是否觉得高市早苗之前的言论需要进行反思？好，他有一些回应，我们来听听看。国益を毀損しているインバウンドが減少したり、パンダがいなくなっちゃったりですね、そういう経済的損害についてはどう受け止められているでしょうか。高市総理、ちょっと発言を慎むべきではないかとか、なんか反省とかあればお聞かせください。そのようなものは全くございません。日中関係悪化しても、経済的損失が出ても全然関係ないというお考えなんでしょうか。特にコメントはございません。好，他都不做任何的回应哦。那甚至有人就觉得，他的这个态度哦，感觉没有特别想要回记者。那日本现在也升了军费嘛，我们看到剑指中国海阔嘛，日本明年军援盟国37亿创新高，另外还要编51亿来应对资讯战。好，茂木敏充当然有特别到这个部分来进行说明。那日本也追加了5架海上卫士的大型无人机，那也强化了钓鱼台的海域监视，说啊，这个目的当然还是抗中为主哦。但问题就是你升高了军费，有很多的民众却是苦哈哈。我们看到日本发放了过期的救济粮，那这个是德岛市哦，曾发放了已过食用期限的救济食品，那其中有一些甚至过期了14个月啊，还要求领取者要就此签署知情同意书。所以如果出现了身体不适，责任自负。所以看到这个日本现在国内其实蛮两极化的情形出现。好，我们先看到的就是一样，这个高市早苗希望3月能跟川普见面，这能成吗？我们先问邱毅委员。高市表面上来说看起来很倔强，不愿意改口，不愿意认错，不愿意收回，也不愿意道歉，还硬挺着他在11月7号的言论，一路的往前冲。但是在中国大陆一连串的组合拳之下，日本的经济确实受到了影响，日本的社会也呈现了相当程度的不安。所以高市当然想向美国求援，尤其向川普来求援。高市本来希望说明年的1月，也就是国会开议之前，能不能到美国见了川普，然后见了川普挟美国以示众啊，所以回来在国会里面就不会被在野党百般的刁难，百般的苛责，不会那么难过。可是川普没有同意，所以后来又选择说，那至少3月吧，明年3月吧，因为4月川普要到大陆去做国事访问，可是似乎好像也没有得到正面的回应。那美国白宫据我所了解给他的回应就一句话嘛，就是叫他等到川普4月到中国大陆国事访问以后，再来敲他到
白宫见川普的时间嘛。所以这一来，等于高市是连连碰壁。所以我们可以观察，到底高市是什么时候可以到白宫见到川普，这是一个非常清楚的指标。美国有没有在挺高市？美国有没有在挺日本？美国支不支持高市这一连串的一个所谓的极右翼的言论？尤其最近，因为高市急于要去调整、要去修改无核三原则，让日本拥有核武器，所以这时候就有官员啦，首相官邸的官员放话啦，那放话说日本应该要拥有核武器，那这个话是由首相官邸的官员出来的，你当然引起瞩目嘛，所以这时候变成是整个日本的舆论界还有在野党对高市有强烈的攻击。要高市把这个人交出来，那基本上在自民党里面，岸田反对修改无核三原则，石破茂反对，而至于麻生派跟安倍派，到目前为止不吭声。很快的，这一个战犯被抓到了，这个战犯就是现在高市的首相辅佐官尾上定政。这个人是谁呢？是高市同乡，都是奈良人。而这个人本来是航空自卫队，他喜欢崇拜的一个人，既是在靖国神社，跟高市也一样，就是神风特攻队的创始人大西隆治郎。所以他们常去那个靖国神社参拜的时候，看到当年阿兰维基跟大西隆治郎切腹自杀的那一个短刀啊，都会掉眼泪的。而这个人最重要的，尾上定政最重要的是，他过去曾经连续2年负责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兵棋推演，所以他放出了这一个日本该拥有核武器，很明显的是为高市放话测风向用的，而不是只有他大嘴巴失言的结果。好，这是刻意为之。谢大使怎么看？其实这个11月7号啊，这个高市早苗在国会的有关涉台言论的这错误言论发表以后啊，事实上不仅是中日关系掀起了大波啊，那区域的关系啊也起了很多变化，日本国内也有很多变化。可是呢，我想高市早苗他大概只在乎一个，就是民调支持率，他有没有巨跌啊？那事实上他基本上是不跌反升。比他11月7号之前讲的那个他的民调支持率还高。那我想这就是他在11月7号以后啊，他的话一度软，可是呢，现在又恢复到怎么样强硬的路线。所以是可以说是不进不退反进，而且呢，他还开了很多新的战线，在其他的地方啊，做这个前线战线的往前推进。那这里面就变成就是说，我们刚刚看到是这个日本的小野由纪美，也是日本现在政坛的当红大子级混血儿政客啊。那好像也是模特儿出身还是怎么样啊？那模特儿出身，那问他这个他的老板讲话怎么样？他说完全没有收回必要，完全没有检讨必要。那之前的话，他的这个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他也已经说了，人家问他这个高市早苗这个发言有没有收回必要，他说完全没有收回必要。所以高市早苗本身没讲，可他身边的2个主要的人出来讲。然后呢，不仅是如此，不会收回。第二个，他还叫他的这个首相官邸负责现武谈判的军控的这一个啊，也是应该是自卫队出身吧？航空自卫队，航空自卫队出身的。这个叫宽尾上定啊，出来直接放话，对于非核三原则直接挑战，说什么日本应该拥核，非核三原则是不引进、不制造、不收、不拥有啊，他现在就是要拥核啦，所以他是趁着他的民调基本上往前直冲。可是你要看现在国际社会，
日本是相当孤立的，包括美国也没有回应他。可在这个情况下，日本这个岛国心态就很清楚了，我才不管外界怎么想了。他连见美国的这个总统，他都制定时程表，我3月要见，4月，现在4月也可以。请问白宫讲话了吗？从头到尾没有回应。所以呢，日本这种心态、这种发展，真的是很令人担忧啊。超级像那种失速列车，最担心就是这样。教授怎么看？大家还记得，当高市早苗谈到台湾有事造成中日之间的僵局，一直延续到现在，中间还不断的出了一些不同的事件。可是，作为这整个话题议题最核心的，不就是我们台湾吗？我来帮各位整理一下，而且我认为台湾就被用为是一个棋子，而所谓的台湾有事、日本有事、日本可能出兵，根本是个假议题。相反的，反而如美国教授所说的，这是已经加速恶化了台海安全情势，而我们台湾的民进党政府不自知。当高市在讲台湾有事的时候，日本有事，这是他以首相身份，而且暗示日本可能以集体自卫权派兵台湾，跳过美日安保，跳过美国单干，美国都觉得不可思议，而他到现在为止不愿意收回这个说法。然后呢，当他的防卫大臣在凌晨2点钟开记者会说，中日的军机日本的军机被中国雷达照射，到现在大家还搞不清楚什么叫雷达照射，基本上就是没事儿。2点钟开记者会，而日本的媒体居然没有对他有任何的批判或者是指责。然后呢，第三个，当日本的官僚集体的跟媒体说这是个人意见，日本应该永和，这是前所未闻的。而他的发言，他的去留居然被冷淡处理。然后呢，最重要的是在这个时候，日本自民党还派他的干事长的秘书长嘛，到台湾来转了一圈，见了所有他想见的高层，民进党高层。在这个时间点，那不就是把台湾当棋子吗？那不就是恶化了台海安全吗？你觉得北京面对这个情势的时候，除了因应对日本的这个对抗之外，在台海议题上他会怎么想？当然要加速处理，会不会这样想法呢？所以现在日本人很清楚，他真的想要做 No.1 的第一岛链代理人，那真的是做那个副警长，所以他要强化美日安保，要去建安这个川普，他要军费倍增，而且明年就达成，本来应该是后年的。然后最重要的是，他要可能发展核武器，要不然就是核潜艇，要不然就是美国的中岛，要不然就真的最后日本拥有核武。这个过程会很漫长，可是呢，也说不定很快。因此，各位要了解，我们在台湾是处于风暴之中，大家都把我们当棋子啊，不管是美国还是日本，而真正的台湾安全反而因此受到影响，我们却不自知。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中国大陆越来越强，我们也看到了美国现在做了很多的报告，也都认为中国大陆越来越强壮，尤其是他们的军事力量。我们先看到美国最新的中国军力报告，它直接就讲说中国的军装跟作战能力越来越先进。好，极音速的武器研发已经超美。那川普规划要打造精穹，那防空系统除了防御传统的弹道飞弹，也要防御的就是极音速飞弹等创新的武器威胁，也就是美国的这个军事报告认为共军能对美国构成直接的安全威胁，所以让美军相当的忌惮。好，但是我们现在看到央视有镜头泄密说这个解放军的空军有模拟空战的演练，这战术的图版上面就发现说假想敌是6架
法制的阵风战机。好，那共军就投入了兵力是8架的歼16，那搭配的是 HVAA 的高价值空中资产，一起协同来作战。好，也就是这个镜头泄密说啊，原来他们在这个空军模拟空战的演习是这样子来进行对峙的。好，那第二岛链是不是出现一个裂缝呢？因为发现在中国企业的参与之下，这个岛蛮特别的哈，这叫密克罗尼西亚的这个沃莱爱岛。它在2战时期的机场跑道正在重建当中。那美国的多名防务分析人士就警告啊，说北京在西太平洋的影响力正在持续的扩大，恐怕会对美国的防御布局构成一个挑战。好，那我们当然知道第一岛链这个当然是目前这个中共的这个可能被认为是势力的范围之一。那如果到了第2岛链，恐怕美军又要更加的忌惮了。好，那在科技跟资源上面也看到纽时有特别报道说，军方跟 AI 厂共同的弱点，其实就是高度的仰赖中国大陆的电池。这军事专家认为啊，以后武装部队啊，将需要数百万颗的电池来作为像是无人机啊、雷射，还有无以数计的未来武器来使用。那多项的军事设施使用的许多电池，就跟多数的数据中心电池一样，都是高度的仰赖中国。所以这位专家认为啊，军方跟 AI共同弱点还是在中国上面也就是很依赖中国。好，但是中国这边也对美国放行了磁铁，但还是有一些稀土的元素是没有给出去的，有限制的。好，所以我们看到，尽管川习在10月不达成协议嘛，解除了稀土的限制，但中国大陆仍然是有限制美国取得生产永磁跟其他产品所需的稀土原料，只愿意增加成品工艺。好，这个举动就断了川普政府自主生产的理想。那我们也要看到的就是中国大陆它的军事另外一个让大家非常惊艳的就是福建舰。那福建舰现在也有密信公开这是内部的画面首度曝光非常多人在搜寻我们看到这个首度公开的就是海军作战的舰艇最大的手术式亮相，甚至还可以感受到电磁弹射的爆发力。我们看到这画面这福建舰电磁弹射系统是他们自主的设计研发还有制造的航母核心的设备。那专家就有介绍说舰载机的弹射起飞的时间只有2秒，而且在距离不长的弹射跑道上面完成了高速爆炸跟瞬间降速为0。好，那当然此次的训练有多型的舰载机在福建舰上面成功的进行多架次的这个弹射起飞跟着舰，有效的检验电磁弹射跟阻挡回收系统的工作效能。好，那另外一个画面则看到是福建舰的医务中心，那这是海军作战舰艇里头最大的医护中心。那除了日常的诊疗，还有住院部、手术室，那手术室中还有镜头那可以透过跟医院连接，进行专家远端的指导会诊以及手术。那甚至百度热搜的第1名一度登上的就是福建舰里头只有拔罐能用明火，厨房都不能用。好，因为里头防火相当严苛，那机库下面也藏有这个成吨的燃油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画面上就有是这个电缆综合像神经网络一样，一束火花可能就会引发灾难。好，那厨房更是没有一个明火的炉具，那全舰唯一能够允许点火的就是在医护室了，因为他们要提供的是为官兵拔罐的疗法。好，拔罐疗法这是中医的针灸推拿、拔罐这些疗法说可以直接有效的舒缓病痛，好，成为部队维持作战能力的战力倍增器。好，所以这也一度登上了百度热搜的第1名。好，那川普的军备是怎么样呢？很多人就说好像蛮浪费的因为我们看到他紧盯的极音速飞弹那他们现在要投入高达35亿美元，采购72枚新一代飞弹预警跟追踪的这个卫星，然后要组成一个太空监控网，然后呢要有引导拦截系统进行射控等级的能力。好，但是一砸就是这个35亿美元，但问题是美国援助以色列有4000多亿的军火却有一半不知去向。
那这是因为2023年哈马斯袭击以色列，美国大量提供以色列的这个军援当中，就有一半没有被妥适的追踪跟监管，结果流向跟用途都不明。那川普级的战斗舰最近也是登上了很多这个国家的头版说这个是黄金舰队要配这样的战斗舰，那希望重返19世纪的美国海军吗？那当然就说现在这个战斗舰的建造明显跟以往的量为主的逻辑是背道而驰。那这么大的战舰还需要更多的小型战舰为它提供保护，所以这川普级的战斗舰计划的唯一成效有专家认为大概就是满足了川普的虚荣心吧。好，所以大家对于美国的军事力量感觉有点跟中国大陆越差越大的感觉。好，我们先问邱毅委员。当然，美国感受到中国大陆的军事实力跟综合国力不断的在往上升，但是你说现在中国大陆的军事跟综合国力就超越美国吗？我觉得又有点夸张其词。但是美国是在衰退中，是个不争的事实，所以川普采取的叫做战略收缩，他逐渐的从第一岛链要往后撤到第二岛链，而在第二岛链呢，他也加强做第二岛链的战备。大家可能记得，在几个月前，中国大陆的2个航母辽宁舰跟山东舰曾经在接近第二岛链的地方进行联合军演，给美国跟日本造成了很大的压力。所以现在美国很积极的在关岛北方的天宁岛跟塞班岛进行这一个基地的重建。同样的，中国大陆也不甘示弱，也在他的友邦密特罗尼西亚的这个沃莱艾岛也在进行基地的建设。所以一个在关岛的南，一个在关岛的北，很明显在第二岛链现在已经形成了中美军事对峙的状态。等到大陆的福建舰再过一段时间一定会3个以及山东舰、辽宁舰3个航母，然后在第二岛链附近的西太平洋进行联合军演，这个就是反介入区域拒止一个很重要的展现。很明显的，美国现在对日本是充满了矛盾的心理，又很想把第一岛链交给日本，但是又怕高市冲得太猛，冲得过火了，时机没到你就往前冲，就把战略模糊变成战略清晰，反而给美国带来困扰。这应该就是川普现在心里头不爽高市的原因。同样的，美国对中国大陆也非常的矛盾，他一则发现中国大陆的军事实力不断的增加，对美国的威胁越来越大，但是另一方面他又希望跟中国大陆加强合作，来帮助美国解决稀土的问题，解决经济的问题。所以这2者矛盾的心理就产生了这一次五角大厦出来的中国大陆解放军的军力报告里面充满了矛盾的内涵。好，就问介大使，这个矛盾的心理现在整个就让全世界的人都感受到这种矛盾。对，其实当然就是说，最大的矛盾是美国把过去的2次大战的既有的国际秩序把它完全推翻，完全推翻了，打乱了。对，那这个本来这个世界国际秩序的安排还有安全秩序安排，都是以美国为核心，它所建构。它这个在这个太平洋这边就设了3道岛链，对，第一岛链、第二岛链、第3岛链。那在大西洋的彼岸，它就有这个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基本上都是要怎么对美国的本土进行各种防线的建构。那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美国自认为国力衰退，那最大的这个21世纪可能最大的安全的一个基础的变化，中国大陆军力快速崛起。那可是就是说，美国在把它的防御线推到人家家门口的时候，相对的别人安全受到美国的威胁
所以对中国大陆军力觉得必然要突破你第一岛链、第二岛链、第三岛链的封锁。那这是一步一步来的。美国人知道中国大陆的军力建构迟早会把军力推到你第三岛链跟你美国本土之间的，因为最好的防御还是攻击。那美国就是用防御来造成攻击的态势。那所以现在美国很明显的，他发觉第一岛链，他的这个美国如果要跟中国大陆发生战争的话，他可能要付出惨痛的代价，因为中国大陆不管陆基、海基、空基的，对于第一岛链的这个摧毁的能力可以说是游刃有余游刃有余。你各种的这种东风导弹，还有各种的目前中国大陆的海军还有空军的力量来讲，第一岛链在很短一段时间会被中国大陆完全摧毁。那如果被摧毁的话，美国现在的做法就是说，要摧毁第一岛链国家，我美军不要受伤亡。那美军不伤亡的话，减少美军伤亡就变成怎么样？就变成他移第二岛链。所以你看到刚刚这个邱远讲的天宁岛好几个岛现在都重新在修建的。第二岛链完全加强它的美军的军力部署，那就因应中国大陆军力的这个发展。那第一岛链做什么？第一岛链就做炮灰。我们台湾也是在美国视为第一岛链的，所以他现在给你大量的防御性武器，大量的地面短期这种城镇战、全民战这种堡垒战的这种武器就是希望如果发生战争的话，你可以把大陆的解放军拖久一点。用什么来拖？用台湾人的命跟台湾人的财产来拖。这是大家最不想见到的。好，教授怎么看？11月到现在才2个月的时间，我们2025要过去了，但是中美之间有非常大的转变。第一个当然就是川普跟习近平的见面之后呢，中美达成贸易休战，而川普讲出中美G2体制。第二个，你看到他颁布的国家安全战略报告。第三个，他这2天颁布了解放军的军力报告。这3个一起看，简单的说3句话：美国优先，从美国的角度；战略收缩，他必须要做一些调整；中美体制，现在已经很清楚，美国已经不再是独霸，他的安全报告已经说，他也不想独霸，他也不想做世界警察，他只想顾好他自己的地盘势力范围，那就是西方。可是，在第一岛链在亚洲有它重要的经济科技的利益，因此呢，希望不要有战争，那维持军力，第一岛链国家跟区域自己加强军力军备，然后呢，嚇阻任何单边改变现状的军事战争，这是他的现在的布局。各位，你看他不管是在经济面、科技面跟军事面，现在中美就已经形成就是2强体制，虽然。大概中国大陆都是美国的2/3，经济上名目 GDP， 美国31兆，中国20兆，第3名的德国5兆都不到。然后呢，科技上这个是一个相互竞争 AI 争霸的时代。在军事上，他公布的 POA 报告、解放军报告，史上最短的报告，只有100页，没有目录，只有5章，照抄前面，然后呢，有一点文字。这个顺序这个混乱，那甚至有一点矛盾。他讲的第一个中美关系，他当然就把川普的中美G2体制再强调。他说，美国无意扼杀、支配或羞辱中国，这一点很重要。也就是说，其实我要跟你和平共存，但至少在我能力恢复到再次伟大之前，我要跟你和平共存。我真的恢复到能力足够的时候，我当然还是要把你给干掉。那当然，那解放军是历史性的扩张发展，已经对美国造成了威胁，这个是他很大的篇幅。他第3题讲的很重要的，他认为解放军在2027年将会对台湾达成战略决胜的能力。什么叫战略决胜？就不只是两岸在第一岛链、第二岛链区域拒止防止美国或其他国家介入到台海的冲突的能力，在2027年会达成。所以它不是在预言2027年会发生战争，而是2027年之后两岸的军事主导优势，解放军中国大陆占绝对的优势，而美国已经在这个时候有这样子的认知了。各位，你怎么看这样子的情势呢？好，我们进一下广告，马上回来。
好，观众朋友，现在是这个台湾时间圣诞节的时分哦，因为是12月25号。好，在美国这边算是平安夜。好，所以我们也看到了川普这边哦，有跟孩童来通话。好，但他说的语句哦，让孩童觉得是不是太拉回现实？我们来听听看他怎么想。Good. That has a tracker on him. Okay. Well, we track Santa all over the world. We want to make sure that Santa is being good. Santa's a very good person. We want to make sure that he's not infiltrated, that we're not infiltrating into our country a bad Santa. So we found out that Santa is good. Santa loves you. Santa loves Oklahoma like I do. You know, Oklahoma was very good to me in the election, so I love Oklahoma. 他跟孩童说了这么多现实，还讲了选举的事情哦。圣诞老人不会有坏人啊，他本来就是一个好人的形象。好，那当然，川普的思维哦，很多人都不理解，但是他把移民视为快递包裹，而且希望物流化的大规模遣返，这是华邮所报道的。好，那他希望能够加快遣返的作业，甚至他还送9.4万的补助跟机票哦。彭博社报道说，他希望用这样的钱哦，这是新台币的价格，那负担他们返国的旅费。那希望加速大规模的遣返行动，降低执法的成本。但是美国国土安全部的部长啊，他就有特别讲说，不法滞留者应该利用这项的赠与自行的离境，否则政府将找到他们又拘留，那确保他们永远无法再入境。好，所以一个半黑脸，一个半白脸。那美国现在也取消了 H-1B 的签证抽签安排，那优先是向高薪申请人来进行发放。那也因应 ICE 的拦查，美国公民现在必须随身带着护照。他们很无奈说，因为我要证明我是美国人啊。好，美国现在变成了这样子的境地了哦。很多人觉得跟过往以前那种美国式的那种伟大已经很不一样了。好，但是我们看到美国的消费正在失速当中嘛，说现在是一个 K 型的经济啊，在美国的圣诞购物季啊，就可以一见端倪啊，因为非常的两极化。那要价$100的高大圣诞树依然是坚挺的。那曾占销量主力的$75的这个中型圣诞树是明显的遇冷，那也印证着中低收入的消费正在萎缩当中。那美银的调查也显示啊，62%的受访者因为经济压力而转向折扣店来进行购物。那也发现说啊，美元走弱之下，现在人民币对美元的汇率来到近期持续升值，离岸人民币的对美元汇率盘中升破了7.01，逼近了7大关吼。好，那美元的指数周三跌至2个半月来的低点是97.767，那今年累计跌幅已经将近是10%。但是对比中国大陆这边他们现在正在成为鱼子酱、夏威夷豆、樱桃、松露跟鹅肝等高端食品的重要生产国。那除了国内的消费者有这些罕见的这些美食之外，甚至也开始打入了海外市场。但是在中美之间，大家还是会讨论到的就是晶片因为这个对抗到底鹿死谁手呢？各方当然都握有王牌，说啊，这华府的第一张王牌就是所谓的高专税嘛，那第二张牌就是北京科技发展所需要的先进半导体，但是北京也不是吃素嘛，它就是拥有稀土那第二张牌啊就是医药供应链，那有人就认为啊，这个医药供应链的杀伤力恐怕会比稀土还要更大更强。那要如何解读美国对中国现在晶片关税的延期呢？纽时认为啊，因为美国正在拿捏分寸，避免跟中方啊进行强烈的反弹。好，主要核心还是在明年4月，川普要到北京所以现在必须要谋定而后动，不能太过激进。好，那辉达还有 AMD 争取进入中国大陆的市场，营收有望提振这么多。好，那这提振的数字这辉达说是增加了70到125亿美元，那超微的营收说会增看5亿到8亿美元，所以对他们来说，进中国市场是必然，因为能够赚钱。那美国研究员说啊，用 H200 这种过时晶片来讨好中国，没有办法动摇中国发展自主技术的决心。好，所以接下来一定是 AI 战、晶片战。好，但是这个王牌啊，两方都有2张，那到底谁鹿死谁手？现在确实还没有办法完全到最后关头来看。我们先问邱毅委员。中美的博弈到底最后结局如何，胜败如何？我们从一开始的
威廉大内提的 M 型经济开始说起。最早的时候叫 M 型经济，代表中产阶级被消灭，只剩下富者跟贫者，有钱人跟穷人两个阶层。可是现在呢，刚才一轮已经提到了，现在叫 K 型经济。K 型经济这个叫脊椎，所以有2条手背，上背往上升，越来越高，下背往下掉，越来越糟糕。什么意思？他告诉你，一旦美国遇到了经济的冲击，或者是经济的危机，这个时候如果你是高科技业者，是大型公司，或者你是所得高的人，基本上你的复原程度很快，复原了以后马上继续往上升。可是呢，如果你是非科技产业，你是小企业，你是中低所得者，你遇到冲击以后，你就一蹶不振，跌入万丈深渊。对了，这就是最近很热门提到的斩杀线的问题。好，那现在大家了解了这个关键以后，我们就发现了中美的博弈的关键在哪里？我来跟大家简单的说明一下。今天如果说经济冲击来了，这些所谓的有钱人，他的复原程度很快，所以对于那个高价位的商品，像刚才讲的鱼子酱啦、鹅肝啦这些高级的食品，它仍然有很好很热络的消费行为。那至于呢，那一些比较廉价的，这时候就乏人问津了，这时候购买力就萎缩了，消费就萎缩了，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时候你这些高端食品的店是生意很好，但是这些折扣商店以及靠政府补贴的人就越来越多。那现在麻烦在哪里？麻烦在于中国大陆的食品，它不仅打进了原来的折扣商店，它现在连高价位的商店也充满了中国式的鹅肝酱、中国式的鱼子酱、中国式的高级食品，像夏威夷豆等等。所以这个时候啊，中国已经掌握了美国人的肚子与消费。在这种情况之下，你认为未来中美博弈的结局谁胜谁败，其理自明。好，介大使怎么看？对，其实现在川普来讲的话，他是愿意跟中国大陆继续斗下去了。可是问题就是中国大陆跟所有他现在贸易上对手来比较的话，中国大陆有手上有杀手锏，这个川普不得不怎么样？他把他的攻势hold住，因为中国大陆的这个就是说反击能力是超乎他原来的想象的，而且也是他这个中国大陆反击用来反击的手段，都是他未来1年在美国选举上对他能不能争取到多数支持很重要的那些工具。那这个我认为这个归纳一下，中国大陆现在手上有什么东西川普极为忌惮，而不敢对中国大陆进一步进行各种方面的攻击的，就4样东西。第一个是农产品的采购，这次大豆只是初试提升，因为除了大豆以外，美国的玉米也是靠外销市场，美国的小麦也要外销市场，美国的肉品也要外销市场。那谁是最大的买家？当然是中国大陆14亿人口他要买的话可以买很多。那你说日本的话，1亿人口他能买到什么？所以这个中国大陆，我说大豆只是初试提升，小麦、玉米、肉类产品，中国大陆都可以卡得住川普，而且这个都是对他这个共和党的这些所谓在中西部的铁票区会影响到共和党的得票的，这是蛮关键。第二个当然就是稀土了，美国是想尽办法想要在稀土上摆脱对中国大陆的依赖，可是这个不是一朝一夕，你最快2年的话，你川普还只剩下2年，你这2年不搞好的话，那你还是出问题对川普来讲，他在乎对。那另外还有一个什么，就是 TikTok 中国大陆现在慢慢在放松。
那 TikTok 是什么 ？TikTok 是川普发觉是唯一可以让年轻人还可以得到共和党包括川普的一些正面讯息的。你不要你现在去看 CNN， 讲到川普讲共和党有一句好话吗？完全没有。那你有一点点问题被这些川普所谓口中的这些假新闻这些自由派的媒体抓到的话，他会给你扩大。所以川普除了靠 Fox News 是不够的，他要有 TikTok 这样子的工具。那第四个还有一个蛮重要的，川普前一阵子开记者会大肆吹嘘，他把美国的药品降低了可是这个美国的药品的基础药主要靠中国大陆，那中国大陆还没有试这块，如果在这一块上也对美国施压的话，那川普可能在国内的施政跟这个竞选会遭遇到大麻烦。这个会是蛮大的伤害。教授怎么看？2018年呢，我们现在回过来看2个事件，跟科技有关。第一个就是川普所发动对中国的中美科技战。第二个呢，辉达在2018年推出第一款的 AI 晶片。整个 AI 产业从2018年到现在，你看不到10年，火火热热的变成怎么样的一个发展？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发现到，如果那个时候美国没有对中国采取科技战、贸易战，而中国也愿意接受整个国际半导体的国际分工的这个角色，那现在是不是美国在 AI 的技术上是遥遥领先中国大陆？更不要说在整个半导体的自主供应链上，其实中国现在已经要快追上美国了。有3个公司大家一定要记得了：华为、寒武纪、新凯来，在这1-2年快速的崛起。华为形成一个王国了，它不再只是5G 设备或者是海思，它自己在做所有的升腾晶片，甚至制造到这个先进封装。华为王国形成了一个完整的半导体自主供应链，华为在主导。第二个，寒武纪，这个叫中国的英伟达或中国的辉达，它现在推出的这些这个芯片跟这个半导体的这个架构，已经要挑战英伟达、辉达在中国大陆的地位，所以黄仁勋才会那么紧张啊。另外一个上海穗源也在做同样的事情，中国辉达要取代 NVIDIA。那第3个呢，叫做新凯来，这个是2016年在华为成立的星光工程部，然后呢，2021年4年前才出来，深圳市政府整个投资，它现在是所有半导体供应链当中设备仪器的主导商。它在今年3月、11月，上海、深圳公布了好多项，现在就差一块拼图，那就是光刻机。所有其他的侵蚀的，或者是设备的，或者甚至这个软体的，它通通都出。这个是中国在半导体软体新凯来，大家要记得这个公司，现在已经市值非常大。那甚至还有另外一个叫宇亮生它也做出来了类似像是 DUV 也就是艾斯摩这个荷兰商 DUV 因此现在在中国，它全面性的政策性的在扶植所有的这些企业。